各位现场的朋友，大家好，欢迎来到我们2015年国际秋冬美容与化妆品展的现场。现在即将要为我们进行的呢，是我们今天第3场的山茶花真人实际示范教学的课程哦。那我们要告诉大家，来到祥盛 Biomoy， 为了我们希望呢，让大家可以成为我们这个专业的美睫师，所以每一天从早到晚，我们都有非常多堂的山茶花实际的一个教学的示范。我们希望让大家亲眼来见证，只要短短不到1个小时的时间，甚至只要30分钟的时间，你就可以轻轻松松帮客户双眼呢来直接我们的睫毛哦。那我们这一场次呢，我们要示范的是单眼的这个直睫的这个示范教学，我们也请大家可以来一同帮我们计时哦。主持人现在的手表的时间是下午的1点40分左右，我们等一下呢，大约给我们的美容师约莫30分钟到40分钟的时间，我们等一下可以请大家现场来见证直睫的效果究竟是如何。那么呢，当然今天来到现场，我们也是邀请到呢2位专业的老师来到现场，要为我们进行教学的示范呢。那首先呢，我们要先请这个在我这个左手边这一位老师，我告诉大家，看到他你们真的要这个。大家好，这是我们的文文老师哦。那我要告诉大家，文文老师呢，可是我们祥盛 Biomoy 的第1台柱啊，有他在场，我就告诉大家，这一场课呢，真的是值回票价喽。你付了美展的门票钱，看到老师现场实际的教学示范呢，真的是非常不错，非常难得的事情哦。但是在活动一开始的时候呢，我们要先发送一点这个甜头给大家，所以我先给大家来，我们想吃爆米花的朋友举手来，我们先发一点爆米花，请大家吃哦。如果后面的朋友有想吃爆米花的朋友，我们每一场都会先准备几份给大家，边吃爆米花边看我们的介绍。因为我告诉大家，因为我们的一场秀大约是30分钟左右，大家边吃边看，边吃边看，就像看电影表演一样，感觉有没有很赞，对不对？好，那拿到爆米花的朋友，我们是不是呢？先请大家用热情的掌声来欢迎我们的文文老师。大家好，今天很高兴在这里要跟大家示范山茶花的教学。那我先介绍一下，那老师你刚刚就有帮我们说明今天示范的这位跆拳道的高手是你的得意门生嘛，对不对？我跟你讲，老师他很谦虚，他都没有讲他自己。那我帮老师补充一下，你们知道在台上的这位文文老师哦，他的资历我拿出来，哇，吓叫，他是我们中华卷秀直睫协会的专聘高级讲师，也是我们的这个山茶花专聘的教学讲师，直睫的甲级检定评审长，而且他本身也通过直睫甲级认证。所以老师这个意思是说，如果我们现场有一些朋友以后要来参加这个直睫的认证，就是要您当我们的评审喽。是的。哦，所以我告诉大家，评审在这边，等一下呢，如果想跟老师认识一下，可以交换一下名片，搞不好老师会给你特别的这个教学喽。哦，所以说你知道吗？我们现在我们台上的这位台柱，我们的文文老师，他也是跟现场的朋友一样，当初呢原本是在做展场相关的工作，但是看到我们祥盛推出的这个课程，觉得不错，想来尝试看看。那是不是可以请老师帮我们分享一下？如果像您也是一样，可能先从门外汉开始，从零学习起到您现在可以成为这么厉害的我们的资深的台柱讲师的话，大概需要多久的时间？给我们现场的朋友一点参考。其实我真正开始，其实我到现在资历是7年，我真正开始的时间。那我们讲这么多呢，老师的心路历程要跟现场的朋友分享，就是因为我相信现场有很多的朋友也跟老师一样，本来的工作都不是美睫师，可能是从事一般的上班族，或者像我们老师本身是学气象的，非常的厉害，还有像我们老师的得意门生，你看他这样瘦瘦的，他既然是个跆拳道的黑带，你能想象吗？他为什么跆拳道的黑带愿意呢？放下他的一身好武艺来学习我们的专业的美睫，就是因为这个事业太好赚了。但是究竟有多么的好赚？我们的山茶花的直睫跟一般的直睫的技法究竟有什么不同呢？请现场的朋友赶快过来看一下我们后方的电视转播墙跟左边的电视转播墙。所以现在精彩的来喽，老师要为大家来亲自说明这个山茶花到底跟一般的直睫技法有什么不同，使用的器具有什么不同啊？那我们的开花效果到底有多么的美丽？那我们现在把我们的时间交给我们的文文老师，谢谢。我先来跟大家介绍一下，其实这台相机刚刚的技术。好的，大家听到了吗？我们的文文老师行家一出口就知有没有，他这个持续的这个
分钟帮我们做这个说明，让我对这个事业完全的了解了。我们要告诉大家，来自祥盛所独创的山茶花的直接的技术，就是要帮助大家可以轻轻松松的实心破千哦。那我们现在呢，已经进行到了最后的收尾的阶段喽。那我们在这个最后的收尾的阶段，还是要帮现场的朋友复习一下，因为现场有一些人是新来的朋友，可能没有听到我们刚刚讲的山茶花的重点，所以我们现在帮大家来重点复习哦。来自祥盛山茶花专业的直接的教学技法，它有3大特点。哪3大特点呢？第一点就是可以帮助你省时间。那我想请问一下我们的文文老师，为什么？因为有些新来的朋友刚刚没有听到您这个那么精辟的讲解，所以我们现在再重点复习一下，为什么山茶花可以省时间呢？因为我们20分钟就可以嫁接300根。20分钟300根以上哦，所以非常的厉害，20分钟300根，所以来自祥盛山茶花的这个直接可以帮助我们来省什么？那我们来请老师等一下帮我们看一下谁回答的比较快哦。第一点，请问使用山茶花，我们这么厉害的这个技法可以帮助我们省什么？省时间。再来第二点，只有省时间就够吗？当然不够啦。如果我们今天要出来创业啊，其实我们这个成本是不是很重要？老师，对。那我们第二个最大的重点，我们的优势就是可以帮助你省成本。请问一下文老师，为什么可以省成本啊？因为我们平常做单根式的嫁接，我们光一个，比如说0.15的 C 好了，我们需要准备多少尺寸？7、8、9、10、11、12、13、14、15，至少9盒，对不对？那山茶花，它现在我只要准备 A、B、C、D 4盒你就可以开始做山茶花。哦，所以我告诉大家，我们老师他是有实战经验的。如果你只是从事一般的美睫工作，想要创业的话，基本上老师刚刚有说要准备几盒啊？来，老师你选一下，谁比较快？哪一位？来，几盒？4盒吗？哎，好，没关系。我们刚刚是说，一般来说是9盒，但是山茶花只要4盒，所以可以帮助我们快速的节省时间，还有节省什么？老师你选一下哪一位？这一位。节省成本，哎，我想问一下大家，你这个从事自己的事业成本很重要，对不对？所以我们呢，使用直接的这个技法，当然我们的成本就是睫毛嘛，对，睫毛这既然是个我们的成本的必需品的话，我们当然是寻找可以帮助我们最节省的山茶花的技法。第3个呢，关于这个山茶花的效果，我告诉大家，老师我们使用这个山茶花的效果跟一般的这个睫毛有什么样子的不同？你觉得最大的特色是什么呢？有效果，然后自然又有层次感。自然有层次，所以刚刚老师有说，我们今天使用山茶花直接的重点，可以让我们的效果怎么样呢？自然又有层次，对不对？好的，那么我们今天来到我们的现场，要告诉大家，我们的 model 已经直接完毕了。我们等一下请我们的佩姐老师，我们来告诉我们，等一下究竟在我们的短短30分钟完成了几根的睫毛。但是要告诉大家，今天来到祥盛这边，要成为我们的事业伙伴，我相信有很多人本身都没有美睫相关的经验。那我们现场呢，针对一般的新手，我们有新手创业班，针对新手创业班呢，我们会有一个非常优惠的价格。哦，那现在 model 已经站到舞台前方，我们先请他，我们可以站到舞台下方这边，让大家就近的来观看哦。那我们老师，我们是不是给我们的老师一点时间说明一下您刚刚为他使用的技法，而且您预计帮他种植了多少根的睫毛呢？花了33分钟，然后接了600根，然后它的长度是到13，接起来大概像假睫毛的长度，对，然后是接圆眼中间，真的像。我们来自祥盛的山茶花
的专业的这个专利的睫毛呢，就是要诉求我们这个自然又浓密，而且不用画眼线，重点是它非常的轻柔。大家如果对于我们 model 指睫效果有兴趣，我们可以用我们的手轻轻的摸一下，请温柔一点哦。那大家可以看到呢，我们现场我们老师的高徒，他仅仅也只花了不到1年的时间就可以学会这样的技术，而且在舞台上只用了33分钟就帮我们的 model 单眼完成600根的指睫。所以我们要告诉现场的朋友，想成为专业的美睫师一点都不困难哦。那我们今天展场的新手创业班，我们的展场的课程会员价是24800，让你从新手学习起。那如果现场有一些是专业的美睫师，想针对我们的传统的这个技法做一些技术的升级，或做一些技术的矫正，那么欢迎大家可以报名我们的这个技术升级班。那我们升级班的价钱，展场会员价是14800。那针对我们今天这么精彩的山茶花的直接的教学，报名我们的山茶花的这个专业班呢，我们的展场收费价是16800。如果大家对于我们的课程有兴趣的话，欢迎等一下都可以在会后来到我们祥生的舞台后手边这边来，我们有一个座椅休息区，大家可以边休息边了解我们的课程。那我们是不是再请大家用热情的掌声，谢谢我们2位老师的示范，谢谢。好的，现场的朋友，我们今天呢有非常多场的示范教学课程，等一下下一场次的教学课程又即将要开始喽，请大家如果错过前几场的示范，下一场的山茶花直接教学即将要开始，请可以用你的脚步来到祥生的舞台前方。